这就是陕西农家美食的天花板哦，燃窝饺团。俗话说，饺团要好72饺，饺团要燃，钩子迎源。提前将辣椒油、醋水调制好，再加上这一勺现搅的这种燃窝饺团哦。你看他家这饺团燃不燃啊？从屏幕上就感觉到非常的黏软啊。然后再配上他特制的炒好的这个韭菜、甘蓝，还有胡萝卜丝哦。这样一碗地道的这个陕西燃窝饺团就好了。隔着屏幕就能看到它非常的透黄晶亮，形似黄玉，配合着鲜红的辣椒油和醋水，清脆的韭菜、甘蓝，这真是色香味俱全。在夏天你可以吃碗凉饺团，但是在当前寒气逼人的隆冬，这样一碗热的燃窝饺团，让你立刻神清气爽，回味无穷。喜欢陕西燃窝饺团的，点赞加评论哦。关注我，带你尝遍陕西不一样的美食。